啊，嫂子，你们别送了，我又不是第一次出差，你看，你回去吧。闺女呀，你为什么要走啊？我挣钱呀，你看看我哥一个人呀，在外面那么辛苦，还要养家，是不是？我多努力点，我哥的负担就减轻了。这榴莲啊，真懂事。妈，你看是不是？这榴莲出去啊，这你儿子啊也能少奋斗几年，这以后啊就不用出国了，也能看你，是不是？我知道，可是我这在家里不就苦了你一个人了吗？啊，我不怕苦，榴莲，这我在家一定好好照顾妈，你就在外面好好工作。啊，对了，嫂子，等一下你把钱收一下，我刚才啊给你微信转了5000块钱，照顾妈就辛苦你了。哎呀，行行行，榴莲，你看你多客气，你放心吧，这妈我一定好好照顾她啊。行，你说这一个家，我和我哥啊都出去上班，家里啊大大小小，全都靠你，还要照顾妈。嫂子啊，其实啊比我们更辛苦。应当的，这都应当的。啊，那妈，妈你怎么咳嗽了？我的嗓子有点不舒服。哎呀，妈可能着凉了，这几天有点感冒，等一下我就给妈去拿点药吃。行，嫂子辛苦你了。那妈，我该走了，再不走啊都赶不上车了。没事没事，你赶快去工作吧啊！那你走吧。那我走了。慢点啊！好。什么意思啊？什么意思啊？说的什么呀？啊？我嗓子不舒服。嗓子不舒服，我看是不是想告状啊？没有。我看你啊，就是你闺女在家这几天享福想的，这怎么着？你闺女走不适应了？没有。我就觉得我闺女走了，我这心里有点想她，没别的意思。我谅你也不敢。这是干什么？做饭去，去呀！去做饭。哦，看你那样，干什么都磨磨唧唧的。吵什么呢？在那又别吵了，过来。我这地还没扫完呢。先不扫呢，你把这些衣服啊给我洗了去。这怎么那么多呀？你都不能洗吗？你看我这还要做饭，还要打扫家务，还这活还没干完呢。你看你也该活动活动了，是不是？你这越来越胖了啊！你去洗吧，我扫地。是不是2天不打你，你皮肤痒痒啊？啊，还学会犟嘴了？这你儿子都不嫌弃我胖，你嫌弃我胖，拿走洗去。不是，我不是嫌弃你，我是想让你想我去洗。行了，别你教育我。我告诉你啊，这衣服不能用洗衣机洗，用手洗啊。我什么时候能洗完呀？什么时候洗完，什么时候吃饭，洗不完不能吃饭，洗去呀！一天天的，你说一点眼色都没有，这什么活啊都要我去吩咐你去做。哎呀，我的天哪！金太天，怎么了？这我没钱了，你给我拿点钱吧，我去买酱油，补酱油了。怎么回事？这大早上刚起来要钱，要钱干什么呀？不是才给你20块钱吗？你这20块钱够干啥的呀？昨天你也非要吃排骨，那不就给你买20块钱的排骨，你就吃完了吗？现在也没米了，也没面了，这酱油也没了，这都需要钱的，你就给我500块钱让我去买，要不然咱怎么吃饭呀？什么？咱怎么吃饭呀？碍我什么事？我告诉你，没钱啊，自己想办法。我一会儿出去吃饭。那你要出去吃饭，就带上我吧。你说我闺女给你那么多钱，还有我儿子给的，你总得有钱吧？你得管我吃饭，你不能把我饿着呀。你说什么？我带着你，带你干嘛？丢人去啊？想什么呢？我告诉你，想办法吃饭啊！想不到就饿着，我出去吃去。我带你还是不可能的。哎，这样对我，这没有钱，家里什么都没有了，拿什么做饭呀？他自己出去吃了，那我吃什么呀？闺女，我吃什么呀？我冰箱里什么也没有。这怎么办？
说你两句，动不动就哭哭，你有什么出息啊？啊，你也看看你，整天啊都把我气得要死。这什么活啊，给我安排你，不安排你都看不到吗？眼里没有活吗？那你自己有活你自己干呀，干嘛呀要叫我干呀？你说我儿子，我跟你走的时候，你答应过他们了，要好好照顾我的。他们给你拿那么多钱，你都弄哪了呀？你一分也不让我花，我这一天就吃一顿饭，我也吃不饱，我拿什么给你干活？哎呀，妹妹回来了。妈，你怎么了？怎么这么不开心呀？妹妹，你可回来了。哎呀，妈想你了，这不，刚才我还劝着她呢，说这榴莲也不回来了，儿子也不回来了，这不想你们了。妈，别哭了，看，榴莲回来看你了。是啊，妈，我呀，这次回来就想你了，回来看看你。你再说了，你又不是小孩子了，我只是出差了而已，又不是不回来，你怎么还哭上了呢？怎么了？你这次回来怎么没带行李呀？啊，我呀要去考察一个项目，这不正好路过咱们村，我呀就停下一会儿看看你。榴莲，你这等一下还走啊？是啊，嫂子，你看咱妈又发小孩子脾气了，你多担待点。我知道，这人啊都说这老还小，你看妈现在跟小孩子一样，我每天啊都哄着他玩呢，是不是妈？是不是妈？是，妹妹，你怎么又要走啊？妈，你放心，我这个工程啊还有一个星期我回来之后啊，我给我领导说，让我最近2个月都别出差了，在家好好陪你，行不行？嫂子，你看妈还咳嗽呢，再带妈去看看病。行，这妈啊这几天一直在吃药，这药可能不管用，等一下我带她打吊瓶。啊，妈，行，让我嫂子带你去。那个我走了，我中午啊就不在家吃饭了，我车上还有同事都在等我呢。哦，不在家吃饭了？对呀，我不能让人家等急了。也是。妈，在家好好听嫂子的话，我走了。慢点，榴莲。行。怎么着？这还咳嗽啊？干嘛要掐我呀？这暗示什么呢？我掐你，我搞你呢！你让你告我的状，你也告不赢。现在啊，你闺女、你儿子都知道我是贤妻良母，我可温柔了，又贤惠，又来这一招，咳嗽，让你咳嗽，让你使劲的咳嗽。我不渴了，别打我了。别回去！你让我干什么都行，我不哭了，别打我了。你说我怎么就能相信你了啊？你上一次也说，哎呀不咳嗽了，这次回来又咳嗽，我看你啊，就欠打。你让你不说。看我这脑子，这回来是给我妈送钱的，这钱怎么忘了给她了？这怎么回事？干嘛呢？给我住手！妈，回来了。榴莲，这我本来是回来给你们送钱的，你就这么对我妈？你说你这怎么突然又回来了？这妈呀不舒服，我给她按摩呢，她嫌我的手停，我就所以啊拿着这样给她推，是不是妈？行了，我不瞎，我不聋，我都看见都听见了。我说怎么每次回来要走的时候，妈的表情就不对？原来啊都是你从中搞的鬼。我为什么回来？我回来是给你们送钱的，没想到看到这一幕。还有啊，我哥把你娶回家，出去挣钱，所有的钱都给你，把你放在家里照顾咱妈，对你那么信任，你怎么能做出这种事呢？你让我哥知道了，我哥非跟你离婚不可。哎呀，榴莲，你可别跟你哥说，这你哥都不知道我对妈不好，这你哥跟我离了婚，我可怎么办呀？我都没有工作，我这几年。我哥对你那么好，还有我看你一个人在家，又要照顾妈，又要做家务、洗衣服、打扫卫生、做饭，我可怜你。我挣的钱、挣的工资，我一大半我都交给你，我生怕你对妈不好，怕你累着了。没想到你就这么对我妈的，你有没有良心啊？我不知道
原形毕露，这都掐我，这给我掐的。天哪！天哪！看见没？妈的一个胳膊青一块紫一块的，这都是你！我等一会儿我就给我哥打电话打视频，我把妈手上的伤我拍给他。你们的事儿我无权过问，我就让我哥自己选，看这个媳妇儿他到底是要还是不要。榴莲，你可不能告诉你哥，你哥知道非要打死我，求求你了，妈，我以后不这样对你了，行不行，妈？我求求你了。看看，妈吓得浑身都是伤，还想有以后？你给过妈机会吗？这个机会啊，给不给不是我说了算，到时候我哥啊自己定夺。还有啊，我现在就去带妈去医院验伤，到时候给你离婚之后，你就等着法院的传票吧。妈，慢点，慢点，慢点。妈，完了完了，这样他不知道，非要打我不行，非要法院起诉我，我不想坐牢。